个字，乱。大马最近真的乱象丛生，更惨的是官爷要么视而不见，要么自己就是那个始作俑者。哦，你一直碎碎念念什么？虽然被打和打人的事后都已经和解，但这就在官爷面前发生。还有那个说什么女性要穿邋遢一点保护自己的官，虽然已经解释那只是他的幽默，但我还是觉得有问题咯。什么问题？你不觉得那个在首相面前打人的 man over， 或者说不好笑的笑话的部长，都是在避重就轻？一个不要让那导演提出谈影视圈里的问题，一个不愿意正视现场那个女性提出的罪案率不断飙高，让他觉得不安全的问题，这些才是人民的官员们给我们交代的问题吗？哎，你这样说也对吼，我们好像被这些大龙凤给忽悠了，根本看不到重点。Oh no！ 我觉得我被骗了。不止你被骗，很多人的焦点都因为这些闹剧而放在错的地方。其实，这个根本就是一些很低级的手段，想要掩人耳目。结果大家为了一些很不相关的课题大吵大闹，真正影响国家的大事却不闻不问。那我们该怎么做？我觉得啊，最重要的是我们马来西亚人也有问题的，我们不会聆听人家跟自己不同的意见，也不懂得如何跟人对话。你看最近网络上是不是在传美国共和党参议员在解释特朗普的医保政策的时候，当场被一个家里有癌患病人的男人很激动不是很生气的反驳，那个男人也没有被打巴掌啊。还有就连那个加拿大你的小鲜肉总理，就算在演讲的时候被民众喝倒彩，也是淡定回应。为什么？因为他们都知道听取意见，懂得怎样跟人家对话。你懂对话是什么吗？就是 dialogue， 这样才是真正的交流，才会激发出更多不同的想法。我们哪有不听别人的意见？我现在不就在听你发表演说咯？你觉得刚刚我提的首相和部长，他们的表现有展现出领袖应该有的聆听和促进对话吗？你认为我说的不对吗？你讲对就是对咯，你讲错就是错咯，我很累了，你说就说到我很闲啊，我可以不要听吗？我跟你说会影响未来的国家大事，你给我打瞌睡，哪里来的聆听？哪里来的对话？对对对，你说的对，我们还有很大的学习空间，我慢点再来学啊。走走走，我们去吃点心啦。